是晴天的月路过我头顶，你是候鸟归来送我的书信，你是大千世界里最闪耀的恒星。你等一下，听到我叫你还跑这么快，刚刚的骑士去哪儿了？你叫我干嘛？周末有空吗？跟我约会吧。白总，这么高档的餐厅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这是我们第一次约会，我不想被别人打扰，所以就让他们停业休息了。看看你想吃什么。白总，方小姐，晚上好。我们本周 chef 推荐的是 A5 神户西冷牛排，入口即化，能让你享受到那种舌尖上的快感。我不要。相信我，尝过之后，你不会后悔的。要不我来点吧，来一份法式松露鹅肝酱，做青苹果乳酪及鱼子酱，谢谢。他不吃鹅肝。你怎么？白总，我又想吃牛排了，要不我们就点刚刚那个牛排吧。好的，没问题。你小心点。好好吃啊。喜欢吗？哇，好漂亮啊。我帮你戴上。只差一个字就可以完结的故事，却偏偏被我以陌生的方式删去。你的志向写满了未来的路径，然而结局却丢失了你所有消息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突然消失，就像一阵风。这么好吃，是镜子而已。我旁边大家笑笑也找不到你，站到了晴天的月。